么？啊，就这么。打一个大概要多少时间？这个想请问一下，这个每一次这个打出来这个颜色如果有差距的话，是不是到底是跟这个材料有关系，还是跟氧化氧化层有关系？跟氧化层有关系。跟氧化层有关系。对，氧化的厚度不一样，颜色也会有差异。氧化层主要是在哪一个方面里面的？一个是颜色，一个是厚度，就是氧化层的差异。要打出来可以的，他也不会在这个运气里面有一定的，那个时间。